大家好，这次要来介绍一下马可威狸毛笔奇峰笔和这次的谢明昌老师联名的奇峰和狸毛笔，他们两个的差异到底在哪个地方呢？这次的硬汉系列联名笔款的价格是一个套组2500元，那马可威原先也有出像这样的狸毛系列或是奇峰，它的价格相对性来说比较便宜一些，像这一组大概200多块吧，然后这一支大概也才100多块左右。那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他们的价格以及他们到底差在哪里。首先我们先来介绍奇峰，那上面这一支笔是硬汉系列里面的奇峰笔款，那下面这个是本来马可威就有在市面上贩售的奇峰，它是中国毛笔为设计的样板，所以它的笔毛其实跟毛笔有点类似，那一支普通的毛笔大概是像这样子的。它的笔杆是设计成比较像水彩笔的拿法，那重心是比较前面一点。新的联名套组里面的笔款呢，我觉得它的笔身就更接近比较传统的毛笔的样子了。它毛的成分呢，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普通款的。普通款的成分它的说明是写它是用高级牛耳毛还有合成纤维制成的。这次推出的联名的系列呢，说明一样是牛耳毛跟合成纤维，都是牛耳毛和合成纤维，使用起来到底差在哪里？从字面上来看的话，一样的成分，大家可能会觉得，那可能就是差不多的笔啊，那我到底为什么要去买这个联名系列啊？我们来细看一下毛色的部分。那从毛色看起来，它的比例应该是不太一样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笔型。这支有编号的是硬汉联名笔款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笔腹的部分是比较饱满的，比起这一款来说，那这一款其实就是比较细长的样子，那这个是笔腹的位置，可以看到它做的比较饱满。那笔锋的位置呢，其实从一样的长度来看呢，这支笔的毛是比较长的，是比联名系列的这个还要来得长，现在就来试试看它的差异。那首先我们先来试这一支硬汉奇峰，画下去的时候，它其实毛是会弹回来的，它不会直接就塌掉，它其实是有弹性的哦。那接下来我们来试第二支，原本就有的奇峰。有注意到吗？它的笔毛其实弹性就会略差一点，然后整个笔的感觉是我觉得有点太软了，你看一下，撇一下它，它其实就会歪一边，它整个手感是偏软的。因为我自己其实习惯用雕毛笔，所以在使用上来说，我个人会比较喜欢硬汉奇峰，因为它的弹性是比较好。那这个原本就有的奇峰款呢，它笔毛就是真的是有一点偏软的。但以它的价格来说的话，我觉得学生可以考虑入手这样子的笔款就可以使用了，因为它价格相较来说是真的便宜非常多。那这个硬汉系列其实就是没有单卖的，我自己猜想啦，这个
硬汉奇峰联名款，它里面的合成纤维的比例应该比这个来的多一些，因为它明显弹性差蛮多的。我自己猜应该是合成纤维的关系，所以导致它弹性比较好。我们可以看到上面这一只是硬汉狸猫，下面这一只则是原本马可威就有的狸猫笔款。那首先我们先来介绍一下下面这只原本就有贩售的，它的毛的成分呢是混合狸毛、牛耳毛、羊毛跟合成纤维组成的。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毛色的部分是比较咖啡色一些。那接着我们来看这一款硬汉联名笔款里面的狸毛笔。那这支狸毛笔呢，它的笔毛说明是说它是高级狸毛、顶级山羊毛跟合成纤维组成的，所以这两支笔它的本身的笔毛成分其实就不太一样。那下面这支呢，它是有牛耳毛的，那上面这支就没有了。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毛色其实也是比较偏白色、灰色的感觉，我想应该这是羊毛的部分吧，它会是这样子的颜色。接着要来试试看这两支笔有什么差异呢？先来试试看这支硬汉狸毛笔。感受一下它的弹性的部分。那这个系列呢，我一直很满意的就是这个套组里面它的笔都是有弹性的，我画下去的时候我可以看到笔尖其实它都会尽量回正。那山羊毛我们一般认知来说应该会觉得它是比较软的毛，但其实这只因为它里面还有合成纤维的部分，它的弹性部分我个人是蛮满意的。而且我无论是在使用转折上或是各种笔触上都是蛮顺手的。接着我们来试另外一款。那这一款狸毛笔呢，它就软很多了，也不是说它不好啦，但如果对于用惯貂毛笔来说的朋友的话，可能就会觉得这支笔太软。你可以看一下哦，它笔触一样是好控制的，只是它真的太软了。可以看到吗？像它这样子，它其实就是比较难弹回来。那一样是可以做一些就是水彩笔都可以达到的表现。控制的时候啊，如果你本来就习惯使用貂毛笔的话，你就会觉得这个就是没有什么被支撑住的感觉哦。但它的价位很明显差距就是摆在那里啦。我觉得水彩笔这种东西其实真的很明显是一分钱一分货的。那你想要用比较好的笔呢，弹性比较好一些，那它的价格是势必会提升上来的。以上是这两支笔的比较。我个人会比较偏好像这样子有弹性的笔。那我在画图的时候啊，会比较好操控。所以其实我会给这次的联名款的评价会给到蛮高的。那虽然呢，它其实里面使用的毛不是就是像我自己习惯的纯貂毛的笔或什么熊貂毛之类的，但是它的弹性确实是好用的，就是可以
虽然它不是用什么貂毛笔匠的毛啊，但是它也可以达到我想要的那种弹性的感觉。这张是我最近还没有画完的作品，因为我是画在打底剂上面。那这个打底剂呢，它可以敷在画布上面，那这个画布就可以画上水彩。画这张图的时候，我基本上使用的笔款都是尽量以这次的硬汉系列为主。那我自己在使用的时候，我其实并没有感觉到有什么不好用的地方。我会觉得像我平常的使用习惯很接近，那这些笔给我的使用感呢也是很好的，我中途也不会特别想要换笔，我就是觉得这笔就是顺顺的很好使用，然后它也很有水分，所以我觉得使用上是非常顺手而且习惯的。像我之前在使用笔的时候，其实主要都还是用貂毛比较多。我自己最喜欢的貂毛笔款是这一支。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这支笔可以画出哪些笔触的表现。假设我现在想要画这一块细部好了，可以看到它其实可以画很细致。我这支笔是10号的哟，它不是非常小号的笔。那我如果要画其他的大块面积的部分，也非常好，非常好控制。可以看到它可以画出很细的笔触。那我如果现在想要干擦的话，我就把笔毛这样岔开一点，然后把笔毛用干一些。然后在树枝上面增加一些纹理。那我可能会考虑使用那个爆头笔画的。然后点一些像这种粗糙的点，就很轻松。
我现在假设我想画一些比较细致的，像花的花蕊啊，然后花瓣啊，或什么之类的。你看，我可以就是让笔毛错开一些，然后去轻轻的干擦，像这样的位置，就可以画出那种细细的、比较细致的线。我就这样大概刷一刷，就可以把我想要这种纤细一点的感觉画出来。所以我觉得，我会觉得这系列的笔，在我自己创作或使用上，没有什么特别不满意的地方。我觉得用起来就是很顺手，它可以符合我想要的笔法，我想处理的方式。那我想要画的细节还可以应付。好，以上就是这系列的比较。那谢谢大家今天看到这边，如果有什么意见或是心得，或是一些水彩笔想要讨论的部分呢，也欢迎留言在下面哦。